宝岛动物99乘法表，跟着节奏一起来吧。准备好了没 ？Let's go！ 51的5， 52的10， 53、15、54、20、55、25、56、30、57、35、58、40、59、45，请跟我们一起念。51的5， 52的10， 53、15、54、20、55、25、56、30、57、35、58、40、59、45。你也学会了吗？让我们一起进入宝岛动物与怪兽的产地，一起去拯救小怪兽们吧！是什么的？一起救救怪兽，不起有加减乘除，快乐动脑就怪兽吧。我们是宝岛动物，我是手比，我是柴王。一起用学会的乘法、加法、减法，救救小怪兽们吧！数字魔方出来吧！请跟柴王与球比一起找出3个方块里面的数字，用乘法以及加法或减法，救救小怪兽们吧！我觉得答案是5、8、40减7等于33。我想想咯，5、6、30加4等于34。5、8、40减5等于35。加油加油5、9、45减9等于36。谢谢柴王与球比。请和我们一起来拯救小怪兽们吧！